如果说比特币减半之后会有什么样的叙事，之前曾经与大家分享过打铭文，也有人因此暴富，但每个资金流向都离不开两个字，叙事。那么减半之后会有什么样的契机呢？欢迎来到 Pooper 实验室，今天要与大家聊聊比特币减半后还有哪些值得关注的叙事。今天就要与大家分享比特币生态中非常重要的一环 BTC Layer 2，比特币的第二层到底是什么呢？废话不多说，就让我们直接进入今天的主题，走。整个币圈市值最大的一直都是比特币，也就是整个生态中资金量体最高的一个币种。如果我们把过去十几年前十名的币种拿出来比对，你会发现前十名都一直在汰换，除了比特币稳居第一之外，就没有其他币种超越过。所以老大哥的这个名号不是白叫的。但从过去几轮牛市，比特币一直都是一个价值储存的叙事，大部分人认可比特币就是数位黄金，可以拿来储存价值，但真的就没有其他应用了。那如今硬要比喻的话，比特币生态就很像一个坐有金山银山的孤岛，上面的资金量非常充足，但没有一个对外连接的桥梁可以去对外做生态。而 BTC Layer 2就是用来打造这个比特币对智能合约的桥梁，让 BTC 的资金能够做一些额外的应用。举例来说， BTC 能够开始做一些智能合约，又会演化到 DeFi 的叙事，让比特币能够开始作为抵押品玩出不同的花样，或者是 BTC 的资产更能够轻易简单的跨桥到 EVM， 也就是以太坊的体系，让资金能够更好的去做流通。如今可以说是百家争鸣，每个新的项目都想要赶上这波比特币的叙事。毕竟这轮牛市机构进场了，连这一次香港比特币的展会几乎清一色都是各家端出的比特币 Layer 2。目前已知的五个 Layer 2的验证方式，有比特币侧链的方式，有 UTXO 加客户端的验证方式，还有 Taproot 的验证方式，多签 EVM 的方式加上 Rollup 的这种种类。而目前比特币侧链的模式没有做得非常好，主要是比特币原生就是以去中心为最大的卖点，但侧链和去中心程度和资安状况没有解决，所以这个生态一直没有发展得很出色。而 UTXO 加上客户端的验证方式，虽说使用主链也就是比特币的方式来进行验证，但绝大部分还是利用客户端来进行验证的，但这也要完全仰赖客户端的质量。如果有大规模的客户端集结起来，其实也可以不小心达到 51% 的供给，那这就可能就篡改得到了一些数据。以目前的生态发展来看，生态项目也还在观望中，还是要等到客户端认证节点起来才有搞头。而目前这五个解决方式中较为胜出的是 Taproot 的验证方式，用户群体也有一定的量。而多签 EVM 的方式是比特币侧链的升级版，本质是没有变的，以技术层面来说，它是最简单到达的，因为绝大部分的代码都是开源的，可以直接复制后再加以做改动即可，所以市面上绝大部分所称的 Layer 2都是这种类型的居多。但这种类型就考验谁掌管多签的权限，因为你的资金就会变成这些人在管理。最后就是 Rollup 的形式，大家应该在 EVM 体系都有听过这个字，没错，就是以太坊的 Layer 2的这一种Rollup 验证，但也还是有我们刚刚所说多签的问题和资产管理的问题，所以整个 BTC Layer 2的叙事也目前来讲还是蛮荒的，还在开发中。影片上我也会放上表格，让大家更清楚的对比。那细节的话，我就在这里不展开来说，毕竟整个展开来说应该要半个小时。那我有附上中国网友整理的资讯在影片下方，提供大家可以参考细节。
我自己也投了好几个比特币 Layer 2的生态，其中一个就是 Mirror Layer 2， 它是采用我们刚刚所说的多签的方式加上认证节点，而每个节点都必须至少放一个 BTC 作为验证，当然验证有误的话也是拿来作为惩罚使用的抵押品。那后续有认证节点是通过大家投票票选而出，当然也可以利用影片下方连结去参与免费的投票，说不定之后还有可能会有空投。那每个账号有30票可以投，那 Mir 也将节点细分成每组5个小组，那其中3个节点可以透过多签来去控制资产的流动，那每个节点需要一个 BTC 作为违规的惩罚当做抵押品，那增加了违规的成本，而从而提高系统的整体安全性。在这1000个节点的网络中可以形成高达10000个重组的这个小组，那每个小组可以分配一个 BTC 有效的去分散风险，那交易的大小决定了需要多少小组参与多重签名，较大的交易会引入更多的节点来增强安全。那 Mir 也确保了系统的去中心化，由共识驱动了安全机制，并且在整个过程中保持透明可靠。那大家可以直接去官网看看并且投投票，至少出去投票可以确认这个节点的安全性，又让这个安全性又更加提高了，因为绝大部分的都是公众人物，顺便撸个可能会有空投。因为这是新兴赛道，每个项目都有不同的做法和尝试，但要成为龙一龙二的话往往就是那几个项目，所以投入每个项目多少都会有一定的风险。在这边我也归类几种 BTC Layer 2常见的一些坑，首先最常见的就是那种单边退出的类型，也就是说如果你不能自己决定你的比特币随时从这个 Layer 2提取出来的话，这种类型呢通常都是多签类型的，所以会有一些风险。那第二种就是如果 BTC Layer 2有 VC 参投，但同时又多了 BTC 以外的平台代币，举例来说以太像 ETH 的 Layer 2 Arbitrum 基本 Gas 会是以太，但同时会有其他的代币，那么很高几率这就是进行炒作然后到货给散户。第三种呢，如果是积分机制的，也就是推荐还可以分成，那虽说很多项目都是用这种模式，因为确实这样子累积用户数会比较快，但也确实增加了一些风险。第四就是如果官方的白皮书文件没有特别详细的内容，只有价位还有可能的收益，这种应该是里面所有你最应该警戒的。那其实呢，你硬要去细分 BTC Layer 2，你不难发现它的现状其实比较像是 Layer 1的公链的概念，而不是 Layer 2，而底层的 BTC 会比较像是 Layer 0的这种地基。就算是使用体验来说 ，Layer 2的链都是自成一派。我觉得这会是这轮牛市最重要的赛道之一。虽说哪一个项目会胜出并不一定，但这肯定是不可或缺的叙事。那每种处理方式都有它自己的优缺点，在自己可能曝险的资金部位上可以规划一部分的资金到这个赛道，但以技术层面来说 Taproot 的方式作为 Layer 2认证会是最可能达成的，但一切也都是要看市场的资金流向，毕竟现在币圈硬核的产品可能敌不过一张可爱图的迷因币。那么如果觉得今天有学到任何东西的话，或者是这个内容对你有帮助的话，也请别吝啬给我们个赞，并且帮我们把影片分享给你身边的好朋友，让他在牛市能够靠到一笔资金。当然还是要随时关注一下币圈新闻，在库克实验室的 Discord 或者是 Twitter 上都会发布一些新消息，然后每周四的晚上9点都会有语音互动还有盘势分析，千万别错过啦。今天就到这里，拜拜。